家好，我是 Ariel， 今年35岁，也是我财富自由早退休的第2年。今天这个视频我想要聊的内容是我阅尽千本书，看遍成长路，结合了我自己的领悟，总结出这10条帮你早退休的战术。在我眼里 FIRE Movement 财富自由早退休不是为了让你不上班就躺平了，而是可以让你拿回人生的完全自主权。当你每天醒来的时候，可以完全决定这一天你想怎么过就怎么过。 OK， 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进主题。第一点就是 Stop being the copycat， 不要再复制别人的人生。最近我看了一个我很喜欢的作者，他叫 Mark Manson， 他出了一个视频叫做 Why do you feel stuck in life， 中文是为什么你觉得生活陷入了僵局。这个视频提到人生的4个会 stuck 的阶段，第一个就是复制别人的人生。这个阶段通常是我们的幼儿到20多岁的时候，我们会通过模仿身边的人，包括你的朋友、同学、父母，来学习如何生存。比如考个好大学，找个好工作，20多岁结婚，30多岁生子。虽然我们现在这个时代已经更 open， 更有容纳度，但是绝大部分的人还卡在这里，因为他们从来都没有发展出自己的自主性。Think about it， 如果你每次想要做一件事情，你就问问东问问西，把你的家人、朋友、同事、身边的人都问一遍，他们给你的建议或许是天南地北的，都不一样，你最后应该听谁的呢？或者换个方式想一想，通常我们是想要得到身边的人的认可嘛，但是你问他们关于你人生问题的时候，很多时候他们给你的答案是出于他们自己的 fear 和他们一直想要去做但是没有踏出那一步的事情。所以如果你想到这个角度，你就容易明白，如果他们自己都拧巴，没有达成他们想要的人生，那你听取他们的建议对你有什么好处呢？如果你想要按照自己的意愿生活，想要财务自由早退休，首先要做的就是打破这种 copycat 的人生轨迹。所谓的 FIRE Movement 财富自由早退休，虽然这些年非常火，但是真正做到它并且在这条路上走的人其实并没有那么多。所以如果这真的是你的追求，那你就要把它当成你的一个导航。FIRE 是你的目的地，你做的人生的一切决定都要为了 arrive to this destination 而服务。我不是说让你不要工作，不要结婚，不要生孩子，我只是想要说明一点，就是当你思考问题的时候，比如说你在工作上班的时候，与其专注于得到你的同事、老板的认可，你可以试着更专注于如何精进你自己的能力。我说的是赚钱的能力，因为你的目标不是在这个公司干到60多岁，你的目标是可以赶快赚到足够的钱，然后转身离开。还有一个更重要的人生决定，就是关于你的伴侣。如果你现在还单身，想要找伴侣，那你最好在跟他结婚之前，先搞明白 FIRE 是不是也是他的人生目标。这个故事就 transition 到我想要说的第2点，审视你的欲望的来源。刚刚也聊到了这么多年，我想要 FIRE 完全是因为我20多岁的时候，我老公给我种下的种子。我在辞职之前的工作是在科技大厂做管理岗位吧，不管是管理项目还是管理团队，总体来说就是让一大群人在同一时间里完成这么一些事情。这个工作的本质就是每天睁着眼睛的时候都在解决问题，解决那些你想得到想不到的问题，所以确实挺累的。唯一让我开心的时候呢，是我解决了一些非常难的和棘手的问题，那种成就感是很满足的。其他的一些在职场很满足的时候，就是跟我的同事有时候聊工作，有时候聊人生，就是能找到那些跟你 click 的同事，很满足。在这些比较舒服和快乐的时候，我也在想 FIRE 真的是我想要的吗？会不会就这么永远工作下去也不错。Renee Jair 曾经说过一个著名的理论，叫做欲望模仿论。简单来说，我们大部分想要的东西都是基于身边的人的欲望。心理学也验证了这一点，你就是你最亲近的5个人的平均值，你会不由自主地继承他们的野心和价值观。比如你看到身边的人可以住更大的房子，买了奢侈品包包，可以出入那种高级餐厅，你就觉得我也应该这样。But what usually happens 是你拿到这些的时候，你心里可能还是会觉得空空的，因为这些未必是你想要的。我知道现在这个时代，大部分网上的 social media influencer 都在说，你不要去在乎别人的想法，你要去 pursue 你自己的梦想，
biologically that's not how it works。我们人类本能上就是需要周围的人认可的，这是一个 survival mechanism。你可以做的事情是去追求更高质量的人，来得到更高质量的认可。比如说我以前在工作的时候，我就会想得到我老板或者是同事的认可。我 take a step back， 然后仔细想一想，他们的人生我并不觉得过得很好，这样我同事看到会气死。就是大家要的东西不一样吧，他们可能想要的就是更多钱、更好的职衔、大家的认可和 respect。这是我的猜测啊，只是从第三方观察得到的结论。为了达到这些，他们就会需要更努力的上班、加班，牺牲很多 personal time， 还有 health 和 relationship 吧。在我看来就有点不值。我想要的人生就是自由的、自主的，所以我知道我的社交圈应该是 made of 这些已经在过我想要的生活的人，比如说已经财务自由、早退休的人。跟他们聊天，我们的话题是应该要投资什么好，去哪儿玩，最近又有了什么新的喜好可以去 explore， 就觉得很 refreshing。这也是我做这个频道的一个原因，想要找到一群 like-minded people。This topic flow into 第3点，叫做不要为消失的社交而感伤。那个是质量的替选。我现在已经自由生活2年了嘛，你离开了一份 full-time job 以后，就会自然失去了很多 social interaction。对我来说，我现在每周最多出去3次去社交活动，不管是吃饭、爬山、聊天之类的，就算3次我都觉得已经是我的上限了，就真的没那么多时间。你可能在想，诶，你不是不上班吗？你应该很有时间呀。That is actually not true。 首先做 YouTube 就很花时间，但是这个是我喜欢的，所以我把它称为一个我的兴趣爱好。其次，大部分的时间我都在 protect 我的 inner peace， 在 prioritize 对我最重要的事情，比如说跟我的狗狗在一起亲亲抱抱，照顾好它们。它们现在身体都不好嘛，很老了。还有就是像今天这样 enjoy 这么好的天气。最近其实湾区一直在下雨，今天是一个 sunshine break， I'm savoring it。或者没事儿出去房车旅行，就这些不是在赚钱的事情，但是却让我心里面身体都更舒服的事情。 It's what's keeping me really busy， 是那种很好的忙。很多人说30岁以后会有一种孤独感，比如说以前20多岁的时候大家都没有家庭，你就可以经常跟朋友出去玩，但是现在那些已婚的或者是孩子还小的朋友就会很难叫他们出来。但是我一点都没有感觉到这种孤独感，因为我就是那个微信回得很慢的朋友。但是这也代表目前还在我生命中的朋友都是有这个 mutual understanding， 知道我微信回得慢，也不会因为这个就跟我生气还是怎么样的。我觉得大家30多岁以后就真的已经意识到什么东西对你才是最重要，你最在乎也不想妥协的那些，把时间留给那些少数但是很重要的人。社交的本质从数量变成了质量，这不是冷漠，这是成熟。第4点，允许你对成功的定义不断的改变。跟你说个现象，看你有没有觉得很 familiar。 我们常以为自己有一个梦想，想象着能够达到这个梦想，你的生活就会 happily ever after， 之后就妥妥的了。但是当你真正完成这个梦想的时候，一开始你会很开心， depends on 这个梦想有多难达到。如果很容易，那你开心的时间会短一点；如果很难，那你开心的时间会长一点。久而久之，最多也就几个月，你也就习惯了，然后就会开始觉得也就那么回事儿。 And you move on to the next thing， 寻找下一个目标。就拿我们都想要的财富自由、早退休，再也不用上一天班。 For my case， 我是从递了辞呈就开始爽了。刚辞职的时候觉得超级自由，就每天睡到自然醒，想去哪儿玩去哪儿玩，开着我的小房车，带着我的狗狗，玩遍了整个北加州上上下下的海滩。3个月，第4个月过去了，我好像就开始觉得慢慢的不安，有点觉得跟身边的朋友的轨迹脱轨了。在我正在觉得不是很确定的时候，我的狗狗就接二连三的出了问题，身体健康问题。老观众都知道我有3只狗嘛，然后去年2025年它们真的是一个接一个的倒下，所以我就被迫成为了狗护士，在家全职照顾我这几个狗，也导致于我不能出去玩了。然后那个时候我突然间就觉得有点 stuck in life。 你知道我意识到什么吗？就是我这20岁到30几岁这些年，我都在努力的赚钱，拼命的工作。在我狗狗最健康的这些年，我都没有怎么好好的陪它们。但是现在我终于可以带它们出去玩了，我也想带它们出去房车旅行了，但是它们的健康
已经不能允许这样子了。看着他们的身体一点一点的恶化，一点一点的老化，都觉得生命真的很短。最近读到人类在30岁以后，就每年有3%到8%的 muscle loss， 还有2个年龄你会经历断崖式的老化。第一个年龄是44岁，这个时候是一个代谢和健康的转折点。那人类在44岁的这个关口呢，负责你代谢酒精、咖啡或者是 inhibit 这些自由基，这些毒素就会慢慢越来越难被你代谢掉。第二次老化也是非常急剧的，60岁开始，免疫系统会下降，器官就开始老化。我们拼命攒钱，努力学投资，不就是为了可以在你身体还健康的时候过你想过的人生？不管你是想要在家待着画画、学乐器，或者是到处去别的国家玩玩住住，都需要一个非常非常健康的身体。就第5点就是停止受害者的心态。这一点对于高敏感人群，我自己就是，我觉得对我受益良多。英文叫做 Stop taking shit personally， 不要以为所有的烂事发生都是针对你。如果你是一个很容易被冒犯的人，那也代表你是一个很容易被操纵的人。我学了一个 acronym， 它叫 API， 做 tech 的人都经常听到，但是这个 API 不是你想的那个，它 stands for Always Assume Positive Intent， 就是永远假设对方是出于好意的。如果别人说了一些让你不舒服的话，你可以假设他是今天心情不好，或者是得痔疮了，而不是他在针对你。这样子想，你可以 avoid 很多自我焦虑。第6点也是我曾经的公司书上说的，叫做 If you don't like your reality, change it。中文就是如果你不喜欢你的现状，那就去把它改了。还是说一下我自己的例子，比如我现在在经营了这个 YouTube 频道，前一段时间呢，数据有点不好，让我焦虑了一下吧，大概1、2天最多。然后我就告诉自己 spiral， 然后在这想这件事情是没有任何意义的，你需要去分析它为什么数据不好，然后 take action， 做出行动来改变它。我就去分析了我的后台数据，哪些视频是大家看的最多的播放量的、最长完播率的视频，他们都有什么共同点？大家最喜欢看我的视频是出去旅居，比如说搬去台湾多少钱，搬去日本多少钱，或者是住在房车里多少钱，这类的视频。但如果我出一个我自己出去玩，我去了 Zion National Park 去房车旅行，就纯粹的那种治愈系的，就没有什么流量。所以我就 draw 了一个 conclusion， 大家应该是想要听一些对于你们自己未来财务自由、退休了以后的生活有所帮助，可以学到东西或者是共鸣的话题。那我就出更多这类的视频啦。不管我的 YouTube 有没有那种传统定义上的成功，对我来说，我都会继续 apply 我的3步成功学。第一步就是你得干，你得努力，你不能停在想的阶段，因为所有的事情你只能去干了，它才有进展，你才有 clarity， 知道你现在走的这一步是对是错，然后如何改进。就算你觉得有点泄气，有点 lost in direction， 你还是得继续去付出行动。如果你这么做了，你就会 get ahead of 80% of the people。 第二步就是既然开始了，那你就要全心全意的去付出。这个灵感也来源于我最近看了 Ali Abdaal 的一个视频，他的 title 是 If you're ambitious but lazy, do this。 其实10几分钟的视频我听下来就一个结论，就是 block out your calendar， 把你的日历挖出来一部分，做那些你真正想要完成的事情。不知道你认不认识阿丽，但是他是一个挺火的 YouTuber， 他会有一个 YouTube Academy 教别人怎么做 YouTube 赚钱成功。然后他的一个学生呢是有一个9 to 5 job， 然后每天晚上呢他会 block out 7点到10点3个小时 work on his YouTube career， 构思也好，写脚本也好，剪辑也好，反正他会做 YouTube。就这样子连续了1年多，现在他这个学生已经完全不用做他的 full-time job， 然后 YouTube 也很成功了。第3步就是 continuous improvement， 一直去发掘怎么优化你想完成的这件事情。比如我吧，去年年底的时候，我做这个频道，刚刚也说数据有点不太好，对我来说就是觉得这件事情变得有点难。其实我几度想要放弃，然后去追寻一个新的东西，比如说我一直想要去 pursue 一些别的 career， 去试试当狗护士，或者是学修车，就是跟我以前工作完全没关系，但是是我想要体验的东西。But 如果我这么做的话，那我就放弃了我的 YouTube， 因为 in order for the YouTube to get better， 我需要一直 work on it，produce 新的 content 给你们。That's how the algorithm works。所以我就在想，我不能每次因为这个事情难了，我就放弃它，那就永远就不会成功了。我觉得成年人的 frustration tolerance， 承受挫败的能力得最起码高一点。我就告诉自己，咱再继续努力吧。
OK，我们说到第7点了，金钱是一个极好的仆人，但也可以是一个可怕的主人，选择权在你。很多人在年纪更小一点的时候可能会更有虚荣心吧，比如说我20多岁的时候就特别喜欢名牌包。我记得我第一个名牌包是我25岁的时候偷偷的去买的。为什么我说偷偷的？是因为那个时候我跟我老公已经钱放在一起了嘛。我想要买的那个是一个 seasonal 的 Chanel flat bag， 税前就3900块美金，税后好像是4200还是4400。这个钱虽然不多，但是也挺多。然后我没有告诉他，是因为我年轻气盛，然后就觉得我自己也赚钱啊，虽然我们钱放在一起，但 why can't I buy it？ 很纠结，但是我还是去买了。然后买了以后，我们当然也有一些讨论，重点是我也曾经就是陷入这个虚荣心的这么一个 trap 里面吧。I wouldn't say I don't have it now， 但是 much better， 只能这么说。我还记得很清楚，我刚买来这个包的时候，背上它，我出去，我觉得我整个人都闪闪发光，就好像恨不得想要告诉大家 I made it， 我很厉害。Unfortunately， 之后我也没有停止买包，我还是又继续买了大大小小快要10万块钱吧。我现在回去算，如果我把这个小10万块钱在10几年前拿去投美股大盘，今天这10万块钱会变成40多万。这个世界上能够完全受你控制的东西不多，但是把钱花在哪儿是完全可以受你控制的。This leads us to 第8点，富人买入资产，中产阶级的人呢买东西，但是却以为是资产。这个你可能会听得很 familiar， 没错，这个就是《穷爸爸富爸爸》那个作者 Robert Kiyosaki 说的。这个道理虽然很老，但是 it is so true。很多人一辈子都在买 liabilities， 但是却不自知。什么是 liabilities？ 刚才我说的 Chanel 包就是 unfortunately 你自己住的房子也是一个 liability， 虽然它是你的栖身之地，但是 from a financial perspective， 它有 mortgage， 有 property tax， 有 insurance， 还有 repair cost， 一大堆的开销，但是却不会给你 produce 任何一分钱。投资房就不一样了，它应该是可以给你带来被动收入的 provided 你买的这个投资房的地点和时间是对的。所以以后每当你想要买东西的时候 ask yourself， 这个东西它是可以给我带来价值吗？它的 return 是什么？ OK， 我们聊到第9点，这个叫做稀缺心态，它会决定你人生的上限。你知道吗？我们通常是觉得越缺什么就越会缺那个东西。比如说你觉得你就不会是一个有钱人，那你 probably 就不会是一个有钱人。我自己就是很有这种稀缺心态的人。我曾经小时候是有经过一段很贫穷的时间，我妈妈是单亲妈妈，有一段时间我们会穷到不知道下个月的房租要用什么钱把它付出来。所以我大学毕业以后非常努力的 crazy 赚钱，就是为了离那种穷的感觉越远越好。直到前几年，我老公跟我在看我们的 finance， 然后觉得我可以 take a break， 然后去做 calculated risk， 就是去做我想要做的东西。我们家的财务是可以支持我这么做的，并且他也知道我的心情和我的身体都因为之前的工作非常的超负荷。It would be very smart to take a break from corporate life。但是我自己却一直在纠结，然后不敢这么做。直到我跟一个朋友聊天，然后他就跟我说 Ariel， 你知道你有 scarcity mindset 吗？你已经不是以前那个10几岁的小女孩了，你现在已经 proved over and over again， 你是一个有能力的成熟女生，你有能力可以做好任何你想要做的事情。他跟我这么说的时候，我突然间就觉得我醒了。I shifted from scarcity mindset to abundance mindset， 就好像不用那么害怕了。最近我也是在听一个我很喜欢的 entrepreneur， 她是女生，然后她就提到这个 scarcity mindset， 然后她就说，下次你觉得自己很缺失一个东西的时候，不要再去想我怎么样才能不失去我现在有的，而是去问自己如何用我现在的 resource 去创造那个我想要的未来，因为我知道我随时都有创造钱的能力。聊到最后一点，第10点叫做 loss aversion， 中文叫做当你不再害怕失去，你才是真的富有了。心理学家调查说，我们如果失去100块钱会带来的痛苦是得到100块钱的快乐的2倍，这个就是人类怕输的本能吧。比如说我的投资最近有一个挺失败的一点，就是我在11年前曾经买了一个封闭式的基金，是 BlackRock 的，它的 ticker 是 MVF。我买的时候它大概是每股9块多美金，最近几年它都在6块7块多美金。我知道它应该是很难涨回我买的价钱了。我当时买它也是因为它的分红挺
挺高的。我一直没卖，是因为我不想要觉得我亏了。一直到25年底，我在做一个 stock rebalancing 的时候，才终于把它给砍掉了。然后我就算了一笔账啊，我其实11年前投这个 fund， 我也就投了$1000。但是如果我8年前或者9年前吧，就认亏然后离场的话 ，instead 我把这1000块钱投入我最喜欢投的 VOO， 就是标普500，这笔钱已经变成了$2600多。所以我就是为了躲避亏掉的几百块钱的那种心态，我实际上付出的成本是1600多块钱的机会成本。延伸到我的 career choice， 我大学学的是计算机，就 computer engineering， 这10几年也一直在做 tech。我2年前的那份工作就是建 AI data center， 很多人经常问我，你有这么多知识啊经验啊，你不是应该现在趁能还赚到钱的时候再多去赚一下，赚久一点吗？但是我其实没有感觉到亏，因为我就是 apply 了这个 loss aversion mindset。 我这么多年的 tech 工作，他们已经完成了他们的使命，他们帮我赚到了钱，赚到了人脉，还有更了解了我自己。现在的我想要花时间去构建我自己的社群，我自己的这个小生意，还有就是跟你们在一起聊聊天，这是我 enjoy 的事情。一份工作它总是有结束的那一天嘛，不管是你结束的或者是公司结束的，但是我自己亲手构建的这份跟你们的 connection， 这个是我觉得可以随着我们一直走下去的。 You know that's how your brain is designed， 就是你的大脑它天生就是用来保护你已经拥有的东西，而不是去帮助你追求你可能拥有的。这就是为什么大部分人都不敢去冒险。聊了这么多，我们来做个 wrap 吧。最后我想说的是，光靠想是想不清楚的，你得付出行动。我们今天聊的这10点，有哪些是你已经在做的，有哪些是你想要去 try out 的，留言告诉我哦。我们一起共同成长，祝大家都越来越有钱，越来越开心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